为了钱儿，值得。烧。 这寒毒怎么越来越严重了呢？子午，你既然认得此毒，可有破解之法？我也记不清了，不敢妄言。万一有害无益，伤了钱儿，那可如何是好？哎呀，公主现在已经危在旦夕了，还有什么情况比现在更糟的呀？我依稀记得，灵谱祖师曾经说过，要连不同的丹药，需要不同的天火，其中有一味天火。 叫真金火，但是要用万千黄金炼制而成，方可解寒毒且不伤躯体。万千黄金，可一时间，我们上哪儿找那么多金子？我去求魔。哎，少主，金库一直有王后掌管，连是王都要不出一分钱，你怎么求他呀？等你求动他，公主恐怕就要没了。万千黄金。 我有。 哇，这太好了，这下有救了。可这里黄金虽丰，但要想炼成真金火，这库中所有金银，怕是会尽数焚烧。黄金数量太过庞大。 杀人风巨载，我们挣钱大计，哎，有望啦！钱儿，钱儿，别睡，醒醒啊！我们开始吧。 为了钱儿，值得。烧。